兄弟们，我有90%的把握直接赢他俩。属性够耐吗？速度902，速度够了。11888血，让你知道什么叫做当当当当当。第一回合没刷技能，运气不太好。单挑最好的方法其实是吸纸人。特技有破血，直接破血。啊，这个人实力还可以，帮派招人。看900多能不能拿到速度优势，好久没玩擂台了。进资源群就是进那个扛揍粉丝群，然后私密留言或者加微信大本86，加微信比较方便吧。一次加微信能永久保持联系，挺好的啊。对面第一回合直接识别师伯啊，想买一送一没买到。下回合刷了当头一棒，杀威铁棒没有，有棒打雄风。对面 PK 不会打，擂台单挑青宝宝那就是一个死。林波城的物理暴击几率感受到了没啊？直接第二回合直接出孩子，还是有点自知之明吧，算是啊。魔镜激发真的嚣张，你能出手吗？你就魔镜激发，老弟。兄弟，你被手撕了吧？你速度被我卡住了。梦幻西游大百科，懂的兄弟们给扣个6，完全拿捏，极限细节特别到位。对着他当头一棒，手撕。咣！哎呀！打奖励赛不，就是谁能干我给他钱啊？那我不打。这不是我自己的号，磨合度多多少少差了那么一点。